香糟鸭是闽清县内一种地方特色美食，始于宋乾道年，最初是一道公膳，而后逐渐流传于民间，成为国地一道美食上品。公元1936年，民间烹饪大师罗东起对香糟鸭增加了秘传中药配料，其制作精细，用料考究，味香肉美，再加上食疗养生的作用，使其备受大众青睐。糟即红曲酒糟，是福建闽清境内常见的食物佐料。闽清农村家家户户盛行用红曲酿制颇具特色的青红酒，此酿制手艺的传承已有1000多年，其酒糟含有少见的天然红色素，是珍贵健康的天然美味，具有防腐去腥、增香调色的作用，在清膳正药、日用本草、天工开物中具有其功效记载。番芽在福建饲养历史悠久，早在1729年福建通志中名产陆邑就有番芽的记载，早已成为适应福建生态环境的良种肉用鸭。